今天吃辣炖大骨头。是吧，烂熟味儿的。开心吗？自己炖的，放了很多的那种辣椒还有香辛料，所以说它一点都不腻。这是大扇子骨，这一块，这一块小葱，吃肉不吃葱，削肉少一半。肉很短，这里还有点，很干净了。
没有啦。真的特别特别好吃，喜欢的宝宝你们可以自己去尝试一下，拜拜。